有没有什么意见？哦，我们是不是先请下一个？还有我们厂长及各位委员哈，我们各位理事长啊，以及各位长官哈，大家好了哈。那我们这次我们林和坤先生啊，他提出我们的4大神农奖的一个评选哈。那我们也知道哈，我跟他爸爸已经认识了快30年了哈，跟我们林和坤可能认识了快4、5年了哈，从当潮州课长的时候就开始之类哈。那真的是他蛮有理想的哈，当然听他的一些的简报的哈，尤其是他因为他又练电机的，把它结合出来，那又愿意留在这个茶产，他本来在日商嘛哈，那方的话他真的这近4、5年来哈，尤其跟茶改厂的这个的互动，尤其在整个茶园的机械部分，减少这个人力的支出了哈，那我们知道，劳力的缺乏我们农业同仁，更何况我们在北部茶区更缺乏了哈，所以说刚才讲说他提出来他个人的这些的努力的成就哈，尤其是在青农的部分哈，那是真的是我配合我们的政策非常的感动哈。那我几个问题哈，你那1200万是跟你爸爸切割的吗？切割的，你看利润多好。这个是巴东啊，那个切割的哈，那真的是有一些的这些尤其对产业劳力的帮助，尤其我们北部桃园的这个区块哈，真的是不管是从绿茶做到红茶也好哈，这方面都是缺乏非常的采缺方的话，那我也是请各位给这个年轻人哈，都一个的机会，都一个的鼓励了哈，谢谢。好，谢谢辅助那个说明哈。那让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哈，您先提供这么好的资料给我们来做一个评选。那我在这边是有几点意见。第一点的话就是说，你在这边那个通路的现况跟获利率哈，刚刚那个副长有提到哈，获利是1200多万。那这时间点的话是在哪一年，还是说是几年？这个话可能要把它把它弄清楚了，时间点。那另外第二个话就是说哈，你目前的话当然就是说，针对现有的这些从生产面一直到采收，整个一个机械的话都有做一些改良。那你这边写的话是研发，到底是研发还是改良？那假如是研发的话，有没有申请出来？这个话可能都蛮重要。那另外就是说，像你这人力的节省的话，是不是能够有一些数字？因为我们现在都知道，就是说现在台湾的话，茶叶的话，茶产业最缺的话就是人工。那这一块的话，你可以不可以把它再做一个强化？因为我们现在看到采茶员工的话，通常报都会讲说现在什么千岁款，千岁款我想大家都有听过哈，就是采茶工的话，7、8个人加起来的话，就有将近1000岁。所以这个话可能应该是很有一个亮点的东西。那另外就是说这里面也有提到，就是说现在你整个一个行销的话，看起来话那个在手摇的这个部分的话，获利其实是蛮高的，而且它的那个你现在整个一个收入来源最高的是它。那当然这一块的话，市场的竞争实际上是最激烈的。那你有什么样的优点可以跟市面上？因为你现在用的话，几乎都是国产的嘛，对不对？那跟进口的茶叶，你怎么样做一个市场的区隔？怎么样跟它做一个竞争比较？这个话可能请你再强化，把它那个秀出来一下。上。我们谢谢辅助的那个分享。那其他的委员还没有意见？主持人还有各位贵宾大家好。我想那个林先生从你的资料里面感受到我们台湾的茶叶很有希望，真的很有希望。第一个，尤其我是觉得你在机器方面，因为可能是你的专长，然后这一部分也是可能你的资料
写得很好，包括你各个绩效都很好。那我觉得这一部分你可以再加强，因为可能你有机会在竞选中还有机会，那你可以更重要的是凸显你的机械改良或是研发，可能你要把它注明一下，然后它对整个产业未来的贡献、影响力，我觉得那是真正虽然不是你直接的获利，你可能你的获利只算它的代耕一公多少钱，那不算那解决产业的问题，那个间接的获利可能要把它表达进来，因为那个才是真正也是解决产业的问题。那我觉得那贡献比你获利还重要，因为那个才能够引起委员的那个。好，那重要先了。今日经理走。干好，你妈妈先处理一下。喂。他们听得到吗？听得到吗？各位金融如果有连线的，麻烦先断线一下，不好意思，网屏被占据了。喂，Thomas，听得到吗？不好意思哈，这网络的问题哈，稍微，听得到？你可以讲话吗？听得到，请说。听得到，可以讲。这是我现在目前最大的一位合作伙伴哈。他在帮忙我针对这个美国的市场去做这个产品推广的一个合作伙伴。那大部分我除了我爸爸以外的美国市场，因为我爸爸早期都是在日本，所以我也针对国外的美国这一块去施加这个推销的力道。那跟他配合，那他目前是这个台湾茶叶大使。那也是星巴克的顾问哈，那我们希望借由稳定的产出，未来可以推到星巴克去，让我们的茶更能推上国际。但原本他想要帮我加个油的，那但是看这个网络是没有，不好意思。就这样子啊，好不好？不好意思，这个不好意思。没有，我只是个建议啦，因为你大概在机械改良跟研发这一部分。算是在国内在茶叶，我是认为，因为虽然茶叶不是我的专业，我认为它有蛮重要的一个蛮重要的贡献啊。那你将来的资料可能要去凸显这一部分，除了你代耕走后的利益之外，它对产业的影响效益，那是间接效益，我觉得应该也把它可以加进来，因为那是解决整个产业的问题。我觉得这一部分你可以把它加进去，谢谢。好，那还有没有安全？这个好。主席说李先生各位在座来宾大家好几个建议了哈。刚才在问说，你那个营运那个有1200万，你老爸呢？他的我没有管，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会问这个？因为你这个是第二代哈，第二代有时候要跟第一代切割，它是助力也是包袱，所以说你这1200万到底是比老爸赚的更多呢，还是只是他1/10零头而已？看不出来，
所以这个有时候你已经接到第二代了，你在做这些所有的动作的时候，比你老爸赚的更多，他的成绩要提升，你这样才可以表现出你的亮点，所以这个1200万，在我来讲是一个数字而已。我们要重点是，你比老爸高多少，经过你的动作的时候高了多少，这个是一个动作第二个，在很少一个有农民在做那个用专业的会计事务所在帮做财务管理，算是第一个看到的但是在里面财务管理里面，那个基本的一个趴数比你看一个能够赚钱的只有基本利率跟资产，你投入35%，却若能够赚到1200多万的话，那个能力很强，非常强只有投入35%的资金就可以赚到1200多万的。这个我在我这个观念来讲，看好像我不晓得这个你可以去以后这个我不晓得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因为你那个扩产基金、设备投资、研发都不赚钱的，甚至在亏钱的所以你这个运作的方式、财务管理方面，这个可能要做一些说明要做一些说明不然的话，这个35%就能够赚到1200多万。以后如果全力运作的话，那不得了了，那个翻好几倍了所以这个运作的方式它就再来这个建议因为你在里面有技术在创新，还有个发明还有一个市场的一个区隔，你都讲的在里面都讲的蛮多的。但是我们只看到文字而已，你的市场跟谁希望有一个叫做佐证，你有合作伙伴，你外销到日本跟谁有一些比较实力案例比较有实力案例式的方式在做介绍，不然的话只看到有你的市场有日本、美国这些，只有这样子而已。我们不晓得真的有这些案例，美国哪一个，日本哪一个公司有一个实际案例在里面我们才会可以感受到因为你这边里面只有文字呈现而已大概这样大概就这样了，还有一些你自己做的一些效益，那个可能邱副座那边要做那个因为这个是技术问题了因为过去用梳子，它现在变成密纸，密纸之后那个产量会提升，但是品质还有管理上可能有一些实际操作问题，这我就这个拿出这个数据出来，这个不晓得合不合而已啦这个那邱副座应该比较会了解以上的几个一个建议这样子谢谢。我们那个。主席，各位委员各位来宾好。那我想刚才林边讲的非常好，就是针对它整体的发展还有它做过什么样的研发那本来要加持一下，这个好像视讯不是很好那我有几个建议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说你现在你对机械的研发，刚才好像也有委员有提过，就是说好像你实力蛮多的，对不对？那个部分就是说是不是你是共同研究，还是说你只是跟茶改厂有一个合作的关系，还是说有一些，因为这个可能牵扯到专利什么那个部分确实可以节省人工的部分，因为我们现在不光是茶叶，或是一些人力老化甚至农村人力的老化都是一些问题。那你如果说机械方面能够 cover 很多东西，人力上节省，确实是很大一个功效。那我是觉得这一部分可能要说明再清楚一点。那另外就是说，你现在做茶，不管是我看你这个组织贡献你说能够逐年扩大国内的茶叶面积，
但是我们是知道，现在茶在国内好像有点慢慢比较萎缩一点，有一些比较平地的茶，大概都比较只能做一些比较，就是好像品质上还是有差啦。那你就说，当然林口台地是一个海拔肯定也不高嘛，那你要提升品质，可能跟你的气候环境还是很大的关系。那我是说，你有没有打算怎么去逐年提高？当然，你跟一些厂商有合作关系啊，或者说帮市场，应该说一些国外市场的开发，有没有更具体的做法？对，国外市场，我刚才说有美国的，但是我看好像只有日本那些占的比例不高。哦，日本占最高了，日本最高，其他法国、德国，也许他们对国内的茶叶还是很有信心。那还有就是说，你怎么去跟国外的那种比较低质的国外一些进口茶叶，那种那些怎么做一个区隔？好，我想大概几个建议，谢谢你。好，这个美妆很好，我们是不是？主席、各位委员，还有吴村好，还有支持他的各位伙伴，那真的从农业典范这样来看从差异化来看，真的表现的真的是有不一样，效果也都很明显，但是还是可以再把它整合的更强。比如说你配合政策，也是青农，又是小地主、大专业农。要解决台湾的火化农地的问题，那这样你的那个影响力可能就更不一样。那包括你有提到你的优势的利用，除了你的设备以外，你都没有琢磨在你留日、你在语言、在这种接触的观点，还有在人脉上面，是不是也是你以后一个可以发展的一个优势的项目？那包括以后要做国际行销，现在政府也是强调我们要跟，当然也是学习了像日本的供给型农业，我们就是要供给出去。那你的供给，你怎么样有你自己的特色，才能供给出去？像日本它是以品质挂帅，那你自己的特色在哪里？那你的影响力？是应该是有，但是可能没有强调出来。你现在做的都是你自己本身的，那你有没有想到说，你可以去影响别人，可以包括影响这个产业，包括你对于消费者在茶叶食安的一个上面，是不是也可以帮忙一些拯救这个产业？包括你这个产业，大家环境上面这样做了以后，可以更提升起来。那这个就是你的部分，包括刚刚日本的经验，还有一个6级化的一个经验。这个在地农业要解决的，我们在地产业的部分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借鉴。那最后就是反而是一个问题，你有提到你的产品都要 ND， 但是你的介绍没有看到你用了什么方法可以让它变成 ND， 因为这个现在食安是消费者最重视。好，就是以上这几个问题。那我想现在机械化是非常重要的不是在讲也讲了不好意思好，因为呢，你本身是学电机的，所以说把这个机械把电机利用到那个整个采茶部分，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样子可以节省人工，像我们说实在，现在人工确实真的很缺乏。那你可以把你的专业方面的可以弄得，那是不是你这个机械自己设计出来了，产生出来了，做的效果也不错？那这种机器是不是可以再扩展出去给其他的那个茶农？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把你的整个那个更扩大。那这一点我想跟那个，还有另外。我看你茶叶种那么密那你肥料怎么施啊？总是要施肥料嘛，对不对？好，这部分我想你可以再说明一下嘛。好，谢谢。好，那不行。